大家好，欢迎来到听书学史。今天我要给大家介绍由枯田秀吾医生所著的《不该去想的思维清单》这本书。在人生中，重要的不是做出最优的选择，而是做出自己能够心安理得的选择。人在做出决定之后，会自然地为自己的选择寻找正当理由，从而保持心理平衡。也就是说，选择之后相信自己的力量，能有效减少后悔。容易感到不幸的人，对比较非常敏感，因此情绪和自我评价容易波动。而这种情况的背后，是低自尊感。自尊感越低的人，就越容易陷入不健康的比较之中。进入21世纪后，我们生活在信息的漩涡之中，几乎已经被大量信息淹没。只要打开智能手机，新闻、邮件等各种信息便会同时涌入。据说现代人一天接收到的信息量，相当于中世纪人一生接收到的信息总和。本来信息是用来帮助我们生活的工具，但很多人忘记了药物用量不当就会变成毒药的道理。过量的信息会加速比较和评价心理，并激化对未来的不安，使我们的大脑持续处于骚动状态。因此，我们现代人长期处于交感神经紧张的状态，身心极度疲惫。此外，我们每天最频繁交谈的对象其实是自己，脑中不断有内在的声音在自言自语。这种与自己的对话，往往会把我们拉入焦虑、烦恼和自我否定的思维泥潭。这是因为，这种内在的声音并不总是成熟的观察者，它往往是未成熟且以自我为中心的存在。更重要的是，过度思考会对实际生活造成负面影响。大量研究显示，过度思考会增加抑郁症和焦虑症等精神问题的风险。现代社会的生存环境与古代人为了生存而必须不断动脑的环境完全不同。在现代，学会不去过度思考同样重要。说不去思考，听起来可能像是在逃避，但实际上，这是一种保护自己更加智慧的生活的积极方法。本视频将探讨如何通过不去过度思考，让生活更加丰富。这是一个相对少见但非常实用的主题，希望大家能看到最后。接下来，我将介绍一些你现在就该放下、该舍弃的思维方式，也就是不能去想的事。第一个要放下的思维，是想着不能去想。乍一听，这似乎自相矛盾。但实际上，我们越想着不去想某件事，就越会不断去想它。意识到这一心理习惯，本身就是向前迈出的一大步。当我们越努力不去想讨厌或不安的事，这些思维反而会在脑中扎根并变得更强。有一个著名的实验可以验证这一现象，即白熊实验。实验将受试者分为两组，一组被告知不要去想白熊，另一组则自由思考。随后，受试者需要连续5分钟报告脑中浮现的想法。结果显示，被告知不要想白熊的人，平均每分钟会说出白熊1次以上。更进一步的实验中，受试者在做心算的同时被要求不去想白熊。结果发现，脑力资源被心算占用时，更难抑制思维，白熊的出现频率增加约40%。这说明，当大脑忙碌时，监控抑制思维的功能会失效。这一实验原理在日常生活中也很常见。例如，我们越想着快睡觉，反而越难入睡；越想着不要失败，手就可能颤抖。原因在于，越是努力控制思维，心中的监控机制就越活跃，从而放大了被抑制的念头。压力越大，这种现象越明显。研究显示，在精神负荷较高的情况下，抑制思维失败的概率会增加约1.5倍。也就是说，当心灵疲惫时，越努力不去想，往往越行不通。缓解这一恶性循环的方法之一，就是停止强制抑制思维，也就是不强行去排斥脑中浮现的念头，而是学会顺其自然地放任它们流过。这正是正念和冥想实践的核心理念。因此，不要强行抑制思考，而是培养顺其自然的心态，并创造能够放松的环境。
这非常重要。你现在脑中无法消除的念头，仅仅了解这个原理，就可能减轻它的负担。试着不去强行驱赶念头，而是把它们当作自然浮现、随风而去的事物来看待。这是让心灵轻松的第一步。接下来我要介绍第二个现在就该放下的思维：失败就意味着人生终结的思维。当我们在某件事上失败时，往往会产生完了无法挽回的感觉。极端的思维方式会导致情绪低落和焦虑持续时间加长。宾夕法尼亚大学的研究发现，抑郁症和焦虑症的根源在于所谓的自动思维，也就是一种消极的思维模式。通过临床研究发现，许多患者在失败时会无意识地得出极端结论，例如我没有价值或者未来一片绝望。心理学上称这种现象为认知扭曲。认知扭曲就像程序错误一样，在电脑程序中，我们输入命令，电脑就会按照指令输出结果。实际上，我们的大脑也是类似的。当我们感知事件时，大脑会处理这些信息，并以行为或情绪的形式输出。但认知扭曲的人，这个程序存在错误，他们只关注事件的负面，忽略积极面，因此仅仅一次失败就会被无限放大成我一无是处的结论。此外，将事情非黑即白的判断成功或失败也是认知扭曲的一种表现。这种思维习惯会扭曲现实，使自己承受不必要的压力。研究显示，许多抑郁症患者都存在这种思维模式，而即使未被诊断为抑郁症，现代社会中也有很多人被自动思维困扰。那么，我们如何才能摆脱这种危险的自动思维呢？研究表明，仅仅让患者意识到自己的自动思维，抑郁症状就会有所缓解。例如，在工作中犯错时，观察自己脑中浮现的想法，你是否在想我不行？当你有这样的感觉时，可以自问：我真的有充分的理由说自己不行吗？这次失败真的意味着人生结束吗？仅仅以客观的态度审视自己的想法，情绪就会慢慢缓解。事实上，有研究显示，患者经过12到16周持续观察自我自动思维的训练后，惊恐发作和抑郁症状几乎消失。在生活中，失败并不是终点，而是重新开始的信号。人脑天生对危险和失败敏感，这是为了生存而进化出来的自然反应。但在现代社会，失败几乎不会危及生命。以前可能失败就会被老虎袭击，真的有生命危险。但现在不过是丢了点钱，晋升慢一点而已。将过度警报的危险信号与现代现实相匹配，是心理恢复的第一步。皇家爱丁堡医院的研究发现，习惯悲观预测的人，比起不悲观的人，更难及时处理积极信息。也就是说，极端思维越频繁，大脑越难注意到好的事件。抑郁或强烈焦虑，往往是对现实的解读，而非现实本身造成的。因此，适当放松失败就是终结的自动思维，是心理恢复的关键。当你觉得完了时，可以试着换个说法：我失败了，但可以从中学到经验。虽然现在很痛苦，但这只是暂时的事情。研究显示，练习这种认知方式的人，其抑郁症复发率比仅接受药物治疗的人低1半以下。心情低落时，更应该练习审视自己的思维模式。你的人生价值不会因为一次失败而决定，绝对不会。就像甜美的布丁中，焦糖的微苦增添了风味。今天的失败也只是塑造你未来的一个元素而已。说白了，不失败就无法成长，不失败就不会有创新和努力的动力。每天的失败是你成长的养分，是人生不可或缺的一部分。所以要把失败看作积极的东西，不要只看到失败的负面，而是要想，正因为这次失败，我变得更强了，更懂得珍惜他人了。从失败中学习，这就是正确的态度。第三，现在就该放下的思维，不能后悔的思维。最近我们经常听到不要后悔的人生这样的说法，很多人可能会因此误以为后悔是一种应该避免的情绪。当听到后悔时，
大多数人自然会联想到负面情绪，因为后悔意味着对过去选择的错误感到痛苦。确实，后悔可能带来沮丧或压力，但否定后悔本身，只会剥夺自我成长的机会。实际上，最新研究表明，后悔对我们的生活有意想不到的价值。维多利亚大学的研究调查了日常中各种情绪的作用，从喜悦、骄傲等正面情绪，到愤怒、焦虑、嫉妒等负面情绪，共12种。研究发现，后悔比其他负面情绪更具价值。具体而言，后悔有助于理解过去的经历，并促使我们为未来调整行为。研究还提出，后悔之所以能带来价值，与自我服务偏差有关。人们倾向于将成功归因于自身能力和努力，而将失败归因于外部因素或他人。例如，考试得高分时认为是自己努力的结果，考得不好则认为题目太难。这就是自我服务偏差。这个机制无意识地保护我们的心态，让我们保持情绪稳定。更有趣的是，人们通常会认为自己的后悔经历比他人的更有价值。这是一种自我中心的偏差。也就是说，后悔不仅仅是令人不快的情绪，它还能促进个人成长，丰富人际关系。后悔实际上充当了导航的角色，帮助我们审视过去的错误和选择，从而在未来做得更好。因此，我们应当把后悔看作自我成长的宝贵信号。此外，当我们后悔时，常常会想着如果当时那样做会怎么样。这种思维被称为反事实思维，即对过去事件的假设性思考。乍一看，这似乎会加强自责或后悔，但实际上，这种思维能推动我们前进。反事实思维对我们的作用主要有2个方面：修正行为，通过思考如果更努力，结果会不同，我们可以找到改进方向，为下一次行动做准备。调节情绪，后悔可能短暂地带来沮丧，但同时会激发下次不想失败的动力，从而提升行动力和挑战意愿。关键在于将如果当时会怎样的思考转化为成长的启示，而不是自我责备。回顾过去，不只是回忆，而是为未来开拓可能性。把握这一点，后悔就能成为引导人生向更好方向发展的指南。第4，现在就该放下的思维，担心到夜不能眠的思维。宾夕法尼亚大学的研究发现，人类之所以会过度担忧，是因为我们潜意识里相信担心有意义。例如，担心可以防止最坏情况发生，或者担心有助于提前准备。这种信念让我们难以停止担心。然而，从科学角度看，担心能预防风险的证据几乎不存在。同一研究还跟踪人们2周内的担忧，发现仅有 15% 的担忧事项真的发生了。即便发生了问题， 79% 的人表示比预期更能应对。换句话说，我们 85% 的担忧根本不会成真，即便真的发生，大多数人也能顺利处理。那么，为什么我们仍无法停止担心呢？心理学称，这是错误归因学习的误导，大脑错误的把没事发生归因于自己事先担心了，从而强化了担心保证安全的信念。这种机制被称为神经症性悖论。表面上，担心似乎在帮助我们避免危险，但实际上，它消耗心理能量，增加压力反应。过度担忧的人选择性和适应环境能力下降，反而更难有效应对问题。相反，那些练习放下担忧的人，不仅压力减轻，对现实的应对能力也提高。然而，许多人尝试停止担心时，反而越担心，因为越想控制思维，担忧反而增强。因此，我们需要练习不去过度思考。一个简单方法是，当出现担心时，问自己，如果 97% 的担忧不会成真，这个担忧会属于剩下的 3% 吗？大部分担忧其实不会发生。不去过度担心，并非不负责任，而是把注意力拉回现在的现实，选择不去过度思考，是用当前的安心代替未来的恐惧的第一步。第5，现在就该放下的思维，这样的自己不行的思维。心理学研究表明，
自我责备会严重损害心理健康。研究发现，在金斯维医院的研究中，拥有强烈自我批判倾向的人更容易产生焦虑。压力状态下，大脑的防御反应会过度启动。换句话说，自我责备会让心灵持续处于被攻击的状态。我们每天都在进行自我对话，如果这些自我对话充满了负面的责备性语言，就会给大脑和心理带来沉重负担。神经科学实验证据，阿斯顿大学将参与者分为2组，一组想象自己在接受自我批判的语言，另一组想象自己接受鼓励的语言，用功能性核磁共振观察大脑活动。结果显示，自我批判时，前额叶中处理负面情绪和自我评价的多个区域高度活跃；自我鼓励时，前额叶内侧和左侧颞叶等与安全感和安心相关的区域被激活。结论：自我批判会激活大脑中与抑郁、焦虑、自我厌恶相关的神经机制，使心理容易陷入恶性循环。大脑难以严格区分说话者是谁，即使是别人说的负面话语，也会被部分当作对自己的攻击来看待，因此，自己对自己的批评影响更大。相反，对自己说鼓励和温柔的话，大脑会将其视为安全信号，有助于心理健康。实践启示：养成自我鼓励、自我安心的思维习惯，是维护心理健康的关键。停止自责，让自己用温暖和理解的语言对待自己，可以打破抑郁和焦虑的恶性循环，让心理更加稳健。第6，现在就该放下的思维，选择越多越好的思维。很多人会认为，选择越多越好，如果选项太少，就会感到焦虑。研究与实验，哥伦比亚大学与斯坦福大学合作的果酱实验显示，当超市摆放24种果酱时，购买率远低于只摆6种果酱的情况，购买率差约10倍。原因是选择过多时，人们会过度思考哪个选择不会让我后悔，反而难以做出决定。这被心理学称为选择悖论。多选项会增加认知负荷，人脑无法同时处理太多信息，最终会疲惫并降低判断质量。心理机制：当选择了某个商品后，人们倾向于高估自己选择的价值，低估未选的选项，这是认知失调的表现。选择越多，舍弃的选项越多，内心的不和谐与后悔也越大。耶鲁大学研究显示，选项过多甚至会让人倾向于什么都不选，因为害怕犯错，决策被拖延。实践启示：重要的不是做出最优选择，而是做出自己能够接受的选择。通过减少选项，例如缩小到3个，或建立信息筛选规则，可以减少迷茫与后悔，积累选择并相信自己选择的经验，比追求完美更能带来满意感。第7，现在就该放下的思维，不能原谅的思维。日常生活中，愤怒和怨恨在所难免，但长期抱怨他人会给身心带来巨大负担。研究证据，法国大学的研究让参与者回忆伤害自己的人，回忆怨恨，心率、血压、皮肤电反应等压力指标显著上升；回忆原谅，情绪与生理反应都趋于平稳。原谅他人，并不是为对方，而是为自己降低压力，恢复心理弹性。即便心里恨某人，也可以选择为了自己而原谅，减轻心理负担。第8，现在就该放下的思维，必须和大家一样的思维。人们通过感觉自己是某个群体的一员来获得安全感和自我价值，心理学称为社会认同。适度的归属感能让人心态稳定，但过度追求与他人一致会限制个人思考和个性，影响自我表达。研究发现，被随意分组的人会偏向高估自己群体，低估或歧视其他群体。过度追求一致性可能让人难以接受意见，甚至导致误解和排斥。实践启示：放下必须与大家一样的思维，学会一边珍视自己的群体，一边关注自我特质与他人的多样性，灵活处理归属感与自我表达，有助于丰富的人际关系与自信心。
我们每个人的内心都可能被各种限制性的思维束缚，害怕后悔、过度担忧、自我批判、追求完美选择、无法原谅他人、过分随大流。这些思维看似保护我们，实际上却在悄悄消耗我们的心理能量，阻碍成长与幸福。心理学研究告诉我们，放下这些思维并非软弱，而是一种智慧。学会接纳自己的后悔，减少无谓的担忧，善待自己，相信自己的选择，主动原谅他人，勇敢表达自我。每一次放下，都是在给心灵减负，为生活腾出更多空间。真正的自由，不是逃避选择或情绪，而是在接纳与觉察中，做出符合自己价值观的决定。当你学会放下这些不必要的心理枷锁，你会发现，生活不仅轻松了，心也更平静了，幸福与成长也会悄然而至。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如果你喜欢我们分享的内容，记得点赞、订阅并开启小铃铛通知，第一时间获取我们的更新。在下次的节目中，我们将继续为大家分享更多有益的书籍。再次感谢大家的支持，我们下期再见。